去年4月初3大地震哦，互华人的观光经济是稀累咧。受影响一寡民众的日子真歹过，所以公所决定讲，一人要发2000块纾困，计共是有17000外的民众通领到这笔钱。为免领秀林乡公所发的2000块进行礼金，不少乡民透早就去公所排，希望赶紧拿到补贴生活。乡长加乡代表也拢伫现场协助，民众领到钱了后，拢真欢喜。我们这里部落的人啊，很需要这样的一个经济的来源啊。那现在外面也找不到工作。带孩子去看病啊，买布鞋啊。0203强烈地震了后，秀林乡真济做服务业或者是临时工的民众收入减少真多。经过乡民代表会决议，用产业回馈金存的钱来发进行礼金，总共3000万，有17000个乡民受惠。秀林乡的振兴礼金2000元，虽然不多，但是全乡要花掉我们3000多万的一个财源哈。那原本是去年要发，因为来不及，所以今年才有发送。另外，乡长阁烦恼劳动部甲原民会推动的403赈灾受影响事业单位稳定雇佣训练奖励计划特别到期，到时阵恐惊还有真一人要失业。中央它的限制只能在一整年，4月、5月、6月之后就没有办法再继续支持我们现在失业的一个状况，但是要拜托我们的中央我们的劳动部以及我们的原民会再继续给秀林乡支持。秀林乡公所强调，根据以前发礼金向前14个月模式，那实际04年11月30之前，涉及秀林乡的民众拢能申请，发的时间到3月28，请乡民把握时间来领。公视新闻华联报道。